鼻痒、干咳、哮喘反复发作，病根真的只在肺吗？肺结节增大，干预才是隐形推手。春季养肝正当时，如何疏肝护肺，远离呼吸道疾病困扰？敬请收看本期职场健康课。咳嗽难愈，哮喘反复发作，肺结节增大，别光顾着养肺，疏肝才重要。大家好，欢迎您收看由鲁南制药启达利精防颗粒独家冠名播出的职场健康课。中医古方治腺病，防治感冒，请用启达利精防颗粒。我是主持人一楠，欢迎大家。这一到春天啊，很多人呢就会出现那种打喷嚏啊、流鼻涕啊、咳嗽、胸闷，甚至是喘不上来气的情况。那么大家的第一反应呢，都觉得是花粉过敏，或者就是天气忽冷忽热引起的一些感冒症状，对吧？但是今天我们的专家要告诉您一个意想不到的真相，那就是很多春季的肺部问题啊，根源呢并不在肺，而在肝。所以呢，别光顾着去治疗肺部的问题，这养肺呀，治肝才是关键。那为什么肝不好会伤肺？我们又该怎么去调理呢？赶快掌声请出今天的两位专家，来，有请。你好，你好，请坐。你好，女士，请坐。李光羲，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呼吸科主任、主任医师；洪兰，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心理科副主任、主任医师。好，欢迎二位。哎呀，节目的开始啊，赶快给大家说说肝不好啊，它为什么会引起肺部的疾病？这个肝和肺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其实呢，就是我们肺的这个宣发和肃降啊，就是我们的肺啊，它一张一吸，对吧？一呼一吸之间呢，其实是需要肝气的调节。如果肝气郁滞了，那我们就会觉得胸闷憋气；如果肝气宣发太过呢，还有觉得很暴躁。哦，对，是这样的。有的时候好像你生气的时候，确实有点呼吸困难。对，尤其是春天本来就像是一个生发的季节，肝就像树一样哈，自然的向上向外这么生发的。但是个性上，比如说我们是个肝旺的这种性格，就是容易生气、容易心烦、焦虑啊、紧张啊。这些呢都会影响到我们肝的一个疏泄的这么一个功能，这样呢就会通过这个刚才说的肝肺，这样就影响到肺了，或者是我们是一个肺弱的体质，我们的肺本身就容易感冒、容易咳嗽，这样的话就让这个肝气对肺的影响就会更明显了，这样就加重了这个春天的这种不舒服的感觉。另外呢，这个春天啊，就是说这个昼夜的温差比较大，然后外边的这个过敏源也比较多。花粉呀，这花也是要开了嘛哈，然后会有一些这个柳絮啊，这样的都会是一个很强的一个刺激。在内我们情绪又不稳定，气又不顺，这样内外夹击，就这肺就更容易受到影响。明白了。那刚才我们说了，从中医角度讲，肺肝的相互的平衡。那从现代医学解剖角度讲，我们来看看我们的肺脏解剖。那首先气管呢，它在主支气管和一些比较大的支气管上，它是有软骨架构的。那这软骨架构呢是 C 型软骨，那 C 型软骨呢就朝着我们外面的，那是我们的这个软骨的这个位置。那内侧呢它没有软骨，所以看到背面的话，红的这一溜啊，它是什么呢？它是有助于我们食道的吞咽。那我们吃东西得从后边这道得通过去。所以它这地方是软的，所以我们的食物能正常的进出。那我们再看往下点儿，那再越往下呢，它 C 型软骨就会变得越来越小，占的比例越来越少。那到最后的话，就一点软骨都没有了。所以我们的支气管到的末端，完全是靠我们的精神来控制的。那它是什么呢？是平滑肌的收缩和舒张来控制着我们管径的或大或小。哦，是这样的。所以我们的精神情志的调节呢，跟我们的支气管的收缩和扩张是密切相关的。哦，这个真是第一次听到这个观点。哎，一说还真是这么回事儿。那春季的这个肝气郁结都会引起我们肺部和呼吸道的哪些疾病呢？那两位专家给我们总结了4个啊，来，李医生给大家说一下，看一下。哪4个疾病啊？
第一个呢就是过敏性的鼻炎和过敏性的咳嗽，跟我们这个春季密切相关。那第二呢就是哮喘，那第三呢是梅核气，还有我们的肺部的结节。那我们结节也是由于我们气机不畅，长期导致了我们肺部出现了一些病变。明白了，大家看啊，这4个问题有的是再熟悉不过了，有的是好像没太听过。那么针对这4种疾病呢，2位专家呢也给出了相应的一些解决调理的办法，一会儿呢会给大家逐一讲解。我们先请李医生和我们的主持人小璐来为大家说一下关于过敏性鼻炎和过敏性咳嗽怎么去调理。来，您这边请。好，你好，李医生。大家好，我是陆林一。今天呢，咱们有4个跟肝相关的一些症状，我们一个个来说。接下来咱们就说说这第一个，过敏性鼻炎、过敏性咳嗽。这个一提起来，有这个症状或家里有亲朋好友有这个症状，那是真难受。我曾经数过，我周围一个朋友连续打了10个喷嚏，一到这个季节，他就是我就知道这叫过敏性的鼻炎。没错。所以这个跟咱们今天说的这个肝，它是什么关系啊？您说这个喷嚏不停，这是我们的过敏性鼻炎的一个典型症状。那比如说我们感冒也会打喷嚏，但是它相对来讲就是比较少了。那都会有的乏力和没精神。那这鼻炎呢，其实也会出现全身没劲儿啊，有点过敏性的反应、炎症反应啊，这都算过敏性反应。对，那包括我们的过敏性咳嗽，那这个中医讲呢，这都属于肺气不宣导致的。肺气不宣是什么概念呢？就是我们打喷嚏是为了什么？就你得想，为什么我们打喷嚏啊？打喷嚏是为了多出点气儿，对，是吗？对，是因为肺气不宣，是通过这种喷嚏的方式呢，把我们肺气给宣发起来。那这种喷嚏啊也好啊，咳嗽也好啊，它疏通了我们的肺气。那你经常出现这些症状，就属于病理性的，就是因为你不宣透。你的肺气不宣发，才出现了这样的症状。那这个跟我们的肝脏的疏泄功能呢，就特别相关了。哟，是吗？对，肝气呢是生于左，肺气降于右，所以它这么一个循环往复的这样的一个圈儿，导致了我们人体呢就能够正常的气机运行。那你要是气机不宣发，不速降，那都堵在脑袋上或者堵在胸口上，那就会产生各种各样的症状。堵在轻巧就会出现喷嚏，完了出现眼结膜的这种痒，嗓子也会很痒，这也会咳嗽，那再往下呢，发展呢就是开始喘了，呼噜呼噜喘了。那堵在咽喉部呢，就形成了梅核气。那我们中医讲的梅核气，就典型的吞之不下，吐之不出，这就是梅核气了。那再往重的发展，那就是我们现在医学所发现的肺部结节。那这些呢，跟我们的肝气不疏泄、肝气不调达，导致了我们肺气的这个宣发速降的失常。这是我们这些病理产生的原因。那咱们怎么判断？就说我这个打喷嚏了，这过敏性有一些这种反应了，咳嗽了，是跟我的这个叫肝火或肝气的这个不宣有关系呢？那就看您的这种平常的情绪变化。比如说你觉得最近呢，到了春天，要不就是特别烦躁，动不动就生气，对，要不总觉得没精神提不起精神来，就是总觉得什么都没有意思，没什么兴致。对任何事情，你看本来外面都已经春暖花开了，你却总想在屋里待着静一静，或者不想见任何人，这其实都是由于肝气不疏泄。这在中医看来，这是跟肝气不疏是相关的。对。大家我想问问，近期有没有这种肝气不疏的表现？像刚才我们说到的这种。确实有这种感觉，就是总感觉到有一点胸闷，闷得慌然后就是容易疲劳提不起精神，没劲儿，无精打采。对，刘丹呢？我最近就是从过年到现在嘛，然后我婆婆一直在住院，然后我们一直在跑医院，然后白天就已经很累了，但是到晚上呢失眠。成宿成宿睡不着，然后时间长了，像我现在这种症状就是流鼻涕，然后干咳，然后嗓子特别的痒，特别容易咳这种的。你看这有点像肝气不疏造成的叫什么过敏性的咳嗽了。没错，是吧？就是我们到了春天，其实万物生发了，你什么东西都在发芽的状态，完了小花也开了。
但其实你的身体呢，也是应该逐渐从冬至的闭藏状态呢，逐渐打开了。完了总想出去那种有点动了感觉，是吧？但是你确实没有这种感觉。完了你总想就。这个在家待着，心情又不舒畅，迈不开这个腿，这些都是我们肝气不调达、肝气不舒畅导致的情况。哎，那针对这种情况，大家好像都有一点啊，怎么调理？那要根据情况，2种特殊的情况。哎，一种呢就是我们宣通没有力量，就透不起来啊，那就打个比方吧。就是我们烧火生炉子，那我们小时候经常有那种生炉子，哎，那我们都知道，你把这个透气的眼儿一关小了，火是不是就暗了？火气上不来了。你到春天本来应该是火气往上顶的，你顶不上来，所以我们就要采用一些方法啊，把这个帮他一下，把这个气门透开，这就是我们的炉钩子。怎么给它透开呀？那这个小炉钩子很重要，捅一捅。那这个捅呢，就是我们中医讲呢，就是一些我们重要的中草药。哦，具体的是什么呢？荆芥和防风。这个荆芥呢，它一方面能宣发我们的这种肺气，同时也让我们肝气调达。所以它这是一个我们疏肝理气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药。哦，荆芥还有这么好的功效。对，荆芥和防风，它这2个呢，就像我们那个以前呢，我们说预防感冒，就荆芥和防风，就像我们糊窗户纸似的，一个是横的是荆芥，一个竖的是防风，这样把它做成一个对儿药，我们中医把它作为对儿药，那就是荆防。荆防呢，就是咱们现在经常说的荆防颗粒。荆防颗粒，对，它不但能治疗感冒，更重要的是能治疗过敏。哦，你想感冒和过敏，它有个共同特点是什么？爱打喷嚏，对，身上有点冷。所以其实我们很多医生呢，也有时候还都在帮助病人去鉴别你是感冒了还是鼻炎还是过敏了啊？因为病人不知道，病人说：“哎呦，我怎么总爱感冒啊？我们一周恨不得一周感冒3次。”那其实你不是感冒，你是进入了你的过敏的周期阶段了，对吧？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完全也可以用这样的药物，把荆芥和防风泡在一起，做成荆防茶，也是一个非常好的宣透的这种方法。这个怎么配比呢？泡起来啊，那一般我们荆芥呢，采用12克左右，防风呢用6克。那这样的话，泡在我们这个茶壶里头，哎，给它做成茶，来经常喝一喝啊，既能起到预防过敏，还能预防感冒。哎，其实就是，比如说有过敏性鼻炎这段时间，每天都喝一点，拿它当代茶饮也是可以的。可以的，可以的啊，煮也行是吧？煮也行。煮也可以，但是煮的时间不要过长哦，可能随意开就行了哦。过长了的话，把它的宣透的力量会减弱啊。您看，这还是有的时候喜欢多煮一会儿，说这个药效它得可能更好，但其实未必所有的都是那样。对，中医的解表药都要强调煮的时间短哦。哎，你们有没有谁觉得自己是宣发不足？国宁吗？啊，觉得我就是典型的宣发不足，因为我只要一打喷嚏，就是一串连环喷嚏10几个，然后就那个眼泪呀、鼻涕呀，有那个鼻涕像清水一样，就哗哗的就下来。对，所以这个叫荆防的这个泡茶代茶饮就很适合国宁。没错没错啊。那我们说了这2种啊，药物的这种是上宣不够的，是吧？是上宣不够这类型。那还有一类呢，哎，就和这完全不太一样了，是我们的速降不够，一个是上不来，一个是下不去，对，所以这个气儿也是不通的啊。怎么叫速降不足？速降不足的人呢，一般来讲多发生于小孩儿啊，说要天天吃荆芥，吃防风，那可能你正好吃反了，你可能是要对这种孩子呢，给他来往下沉降的药哦。沉降有，比如说这小孩儿一看。他怎么样？他大便干燥啊，特别爱生火啊。完了，一看这舌头红红的，完了嗓子眼肿肿的，完了鼻涕也是特别黄鼻涕，整个的眼睛也是充满了红血丝。那这些是我们的火太旺了。那这个时候恰恰应该有凉血，又用一些通热、通腑、泻热、疏肝，把它泻掉。对。是这样的方法，所以这是完全不同的2类过敏。这个现场没有小朋友，有大朋友啊。哎，刘丹，我是那种下不去的那种，然后就是会头晕，然后会那个胸胀，这种的，然后就是很闷，然后就是很想发火。
这种的。对，肝火旺。对，就一点就着，是一点就着。这样的人呢，我们就不能采用刚才那种宣发的方法了，那会让患者的这种过敏症状更重了。那我们可能这时候要进行速降，所以是不是这个火气发出来就完了？那不是，也不是，因为他这个人呐，这个中医认为人体啊总是要平衡的，你一方面要宣发，另外一方面要速降，所以这两个功能呢，哪一个都不能过所以我们医生，我们中医看病就要查这两个功能，你是哪一个功能过了，哪一个功能又不及，一个平衡。所以这个平衡在我们中医的这种整体观来讲非常非常重要。那在这里呢，对于速降不足的患者怎么办？我们就要有一些新的方法，不能采用。就不能再让他那个往上点了。没错，已经点得够猛的了啊！这里头我们就用一些，比如说食疗来讲，有两个药物非常重要，一个是栀子花，一个是生地。这两个药物呢配在一起，他们俩的功效分别是什么呢？栀子呢主要是清热、平肝、凉血。那生地呢主要是凉血、泻热。也是入肝经的，所以这两个都可以入肝经。所以恰恰可以起到凉肝、润肝、养肝这样的一个功效。肝气调达以后呢，我们肺气自然就能速降。那他们俩的一个配比各多少？那我们栀子花呢6克，生地6克，放在一起煮。是煮还是泡？生地啊不容易泡，它可能还是需要煮起来，效果更好。刚刚我们说的是2款代茶饮啊，对，很好，我们可以日常就把它当做水来喝一喝，辅助一下。除了它俩，还有什么其他的方法？那还有一种啊，普适性的方法，就这2种类型的咳喘病或者是过敏性疾病都适用。那这就是我们医院流传大约有50多年经验的这种治疗方法，就是我们的三伏贴。消喘膏，那它本身呢，最开始在我们的《张氏医通》记载的时候啊，就是治疗一种过敏性疾病，就是治疗哮症。那哮症呢，最主要表现就是咳喘、咳嗽、喘、憋，还有打喷嚏、流鼻涕这些过敏性的鼻炎也好啊，都是它适应症。那它呢，就是通过皮肤起泡。这样的方法起泡，对，它要让它后背啊发生一些过敏性反应我减轻你体内的过敏性炎症。起泡是对的，起泡呢也不能说起泡是对的我们当然就会尽量减少皮肤的副作用。那种我们最好的反应应该是什么？怎么样？皮肤有如硬币大小，比如有5分钱硬币那么大的一个红斑。我们中医讲呢，肺又主皮毛，完了皮毛呢又和肺，所以它2者是相互关联的。您说的这个膏怎么个贴法呢？它里面有是些什么成分呢？那这个成分呢，主要是一些我们包括白芥子，还有我们麻黄啊，还有一些我们的细辛呐、干姜啊等等。那这些药物呢和在一起，完了做成膏，贴在我们后背几个重要的穴位，那肺腧、心腧、膈腧这3个穴位，那也是治疗我们咳喘疾病的重要的穴位，就能刺激我们的经络发生反应然后通过这样的一个经络的这种阳气的提升呢，也能够让我们的小火炉呢变得特别旺盛。也就是说是一边3贴，一共6贴是对，吗？就6个穴位都贴上，然后呢，大约等了6个小时左右，就把它这个揭掉。那贴几贴呢？这是根据我们的伏天的天数。如果是今天40个伏天那我们贴4次。如果说3个伏天、30个伏天，那是我们贴3次，因为每一年呢，我们的伏天的数量也不一样，对，有的时候有闰月，对，有闰中伏的现象，所以我们要根据今年的这种天数来定我们贴的次数。这是伏天的时候贴的。对，你比如说现在春天它有这个需要，它还能贴吗？也可以贴啊，也可以来贴。现在春天的话，我们现在1年4季都可以贴了夏天贴效果最好。好，那刚才呢，李医生针对不同类型的过敏性的这个咳嗽和鼻炎给出了相应的方法哈，大家也可以去判断一下，或者是找专业的医生去咨询一下，看看自己用哪种方法更合适。那针对这种像肝气郁结引起的这些过敏性的咳嗽和鼻炎的话，洪医生您有什么好方法吗？那从我们这个心理科这个角度来说呢，春天呢是一个肝气一个生发的一个季节嘛，这是那个属阳，肝气应该是向上升，但是由于种种原因啊，肝气郁滞住了，再加上我们体内攒了很多的这个
毒素啊、废弃物啊，这样的话就会导致这个胸闷呀、肌肋部疼痛啊、失眠呀、烦躁啊这样的。那我们这个推肝经呢，他们调整的一个是能调整我们的情绪，让我们的肝气得到一个疏泄哈，当然也会对我们这个过敏性的鼻炎、过敏哮喘呀这种肺系的疾病也会有很好的一个帮助哈。哦，那具体的怎么推呢？怎么找？我们可以通过大屏幕来看一下哈，这是个肝经的一个循行部位哈。肝经呢就比较长的，但我们平时推，但是不能从头或者是内脏这边，我们是不太方便推。我们是选择下肢哈，在我们大腿的内侧，就是我们内裤线的这一侧哈，因为这个肉比较的多一些哈，安全性也比较好。我们可以这个是睡前的时候哈，就坐在床上，把一个腿呢给它就是曲起来，这样呢我们就把这个2个手叠加一起，从这个大腿的根部沿着这个那个裤缝的就是内侧的裤缝线这个位置哈，一点一点一点一直推到这个膝盖然后另一个手给它加点力，对，加点力往前推，对，要从上往下来推，因为肝火本身容易郁滞，容易这个肝火过旺，这样我们是要把肝气疏泄开，所以呢，我们要从上往下去推它，这样是更好的而且这个肝经嘛，对我们妇科的保健也好，对我们的美容养颜也是非常好的。真的，往左边这个50下，右边50下，自上而下的慢慢的去推它。重点我们也可以推一推这个我们图上这个阴包穴哈，在我们这个膝盖内侧上方的这个4寸左右哈，它也会对我们这个肝气的这个疏泄会更好一些。那推这个肝经有没有什么禁忌人群呢？经期啊，或者孕产、孕妇啊，这样的话，它就不适合去推它了哈。再一个呢，就是说我们不要用劲儿太大了，因为它毕竟是大腿内侧的皮肤是比较的嫩一些的哈，在我们刚做的时候可以就抹一点这个润肤油啊，或者是这个润肤膏，慢慢去推它哈。再更重要一点就是说，我们是这个11点之后就不要推了，因为11点到这个3点是我们肝胆经的一个比较在睡眠中得到一个很好的休养的一个阶段。洪医生反复的强调这个时间哈，大家千万不要搞错了，晚上睡觉前还不能超过11点，对，把我们的肝调理好了，才能保护好我们的肺。对吧？对，是的。好，那么如果刚好朋友们有这种由于肝气郁结引起的这些过敏性的咳嗽或者是鼻炎，可以按照我们刚才李医生和洪医生的办法来试一下，看看能不能看到效果。刚刚我们说的就是过敏性鼻炎啊、过敏性喷嚏啊、咳嗽，接下来咱们就再深入聊一聊叫哮喘。哮喘其实在中医看来是跟我们的肝气不畅是有关系的。没错啊，这就是我们肝气刚才我们说的。肝气的疏泄失常了，气机就不畅通，就气机就容易郁滞，所以肺气呢，你宣发也宣发不起来，你降也降不下去，所以肝气不调达，肝血失养都会影响到我们的肺发生我们哮喘呐、咳嗽呀，好多呼吸系统疾病。早期可能是上呼吸道为主，就是打喷嚏呀、流鼻涕呀、咳嗽呀，再往下发展，慢慢就变哮喘了，就像我们的皮肤病一样。我们皮肤病大家都知道，你某一次出现了一些过敏性的一些皮肤损伤啊，包括皮疹呐、湿疹呐，你刚开始没事儿，但你时间长了，你挠的时间长了以后会怎么样啊？就形成硬皮了，对不对？完了形成一些留了一些疤痕，留了色素沉着，很多问题都出现了。那我们过敏性疾病也是一样的，你一次过敏，然后身体就记忆了。然后就不停地触发这种记忆连锁的过敏反应，刚开始可能只局限于你的鼻子、局部然后逐渐往下发展，可能再变成气管了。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很多过敏性鼻炎慢慢发展成哮喘，那就是40%的患者会发展成哮喘的。我姐就是这样。我姐最开始只是咳嗽，大概过了得有几年，大概7、8年吧，她就被诊断成哮喘了。对，当时还确实是没在意。7、8年呐。一点一点发展成哮喘，都没往这个过敏上去考虑。对，就是每年都是冷的时候嘛，咱北方确实也冷，然后他身体又弱，都认为是感冒呀、咳嗽呀，很正常。所以临床上像这样的情况还不在少数吧？那非常多，所以我们从来都觉得是什么？像鼻炎呐、咳嗽啊、哮喘呐，他们之间有个很复杂的一个连接关系。我们就管它叫做什么爱恨情仇，他们之间相互的发展、相互的促进。所以我们要打破这种不良的循环，就需要我们调肝理肺法。我们通过一些操来去锻炼自己。保健操。那这个日常对我们哮喘病人有帮助的这个保健操怎么做呢？我们通过这短片一起来看一看。
针对哮喘的患者，我们介绍2个练习。第一个呢，就是蹲丹田式。蹲丹田式呢，主要通过腰腹的一个挤压，促进我们的呼气。我们说肺主吸气，肾主纳气。通过腰髋的挤压呢，有助于提高我们收纳的功能。动作要领如下：左脚侧开半步，2手前平举，下蹲，同时吸气，然后翻掌，收尾骨，呼气。 翻掌下蹲，吸气，翻掌，收尾骨，呼气。第二个是鸟飞式，鸟飞式呢，主要通过2个手臂的一升一降去调节我们气机。动作要领如下：屈膝下蹲。 2手外展，上提，脚后伸，吸气，下落，呼，上举，后伸，吸气，下落，呼。每组练习5到10次，可以练习2到3组。哎，刚才就是2个动作，是吧？对。哎，您给我们拆解一下啊。这2个动作呢，一个是蹲丹田，蹲丹田什么意思？就是让我们气机下沉到丹田，那对于我们的肺脏呢，是起到了一个上下拉伸的作用，所以让我们的气机呢，就是你原来不畅，肝气不调达，那我们要通过锻炼让你调达起来，让你把胸廓拉得更长、更大。那我们的鸟飞式呢，那相对来讲就比较复杂一点，那它就需要你比较好的平衡性，就像鸟一样的飞翔，那多么快乐呀！你想，鸟是快乐鸟，要打开自己，是吧？所以它要打开自己，让我们的肝气调达起来，肺气宣发起来。所以这一沉一降，一蹲，一飞。 它能够也是把我们气机能起到一个平衡的作用。哎，其实现在天气好，对，要是有条件，咱到户外阳光的地方去做，没错，更好。对，让我们的肝气也能舒畅起来，肺气呢也能宣发肃降，变得正常起来。那刚才其实针对这种情况，我们李医生已经给出了一些实用的方法了。那洪医生，您觉得从这种由于肝气郁结或者是肝气不舒引起的这种哮喘的话，你有什么好方法给到大家？可以建议一个3花清肝养肺茶。哦，有一个代茶饮。对，这放在我面前了，这个代茶饮看着就美好。是的，春天了啊，本来就是花开的季节。那我们这个茶饮里也全都是花啊。是，您给介绍一下都是什么花啊？3个花，一个是玫瑰花，然后是我们的这个茉莉花，比较清香一些哈，还有一个是我们的菊花哈，当然辅助一个陈皮，全都是这种芳香类的。对，玫瑰花呢大家都非常熟悉了，是吧？说能够把我们这个淤堵的这个气给它输出来，而且玫瑰花呢，它在疏肝的时候不像那个咱们知道的柴胡那么猛，它是慢慢的把这个淤久的这个肝气逐渐的疏散开，它比较柔和一些。然后我们再看这个茉莉花，茉莉花是非常香的哈。然后中医典籍这《本草纲目》中有个就是茉莉花，它能够解胸中的这个郁闷的这个沉浮之气。因为那个茉莉花香气呢也比较轻，然后它也很有层次感，一层一层的把我们积了很久的那种陈年老气儿哈，一点一点的给它疏散开来哈，而且对它会和这个玫瑰花相辅相成哈，又能够这个疏肝，又能够不那么燥，然后有一定的这个润的一个作用。然后我们稍微加点这个菊花，因为这个很多肝气不舒的人，他也容易这个肝火上炎，有点烦躁，肝也开窍于目，对于我们眼睛也很好嘛，是吧？春天这么好的时间，我们这个眼清目明，出去看一看花花草草也是非常好的。然后那个陈皮呢，它就是把这些药稍微调和的，也防止这个疏散的太过了哈，因为它有个理气的，也同时也可以祛湿哈，所以综合起来是非常好的，疏肝的，又对我们的肺的功能也会很好的养护。其实我生活当中也经常喝这个代茶饮，但是就是唯独没有这个茉莉花。我下次要把这个茉莉花加上。对，像您说的，能把这个什么陈年老，对，就是陈年的这个攒的陈年的积郁都能给它让它发散出来，要把这个加上。是，这个是需要煮一下还是直接泡一下就行了？我觉得80度左右的这
个水泡一泡，因为它都是相对来说是芳香的嘛。这个时候呢，我们水温太高就会，一个是把这个香气一下子或者把它功效一下子就给冲掉了哈。再一个是提倡这个淡饮，不要弄得很浓的，特别浓郁的这样。职场健康课由鲁南制药启达利精防颗粒独家冠名播出，感谢鲁南制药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刚刚我们说了2个了啊，我们继续来看，今天我们要说的第3个叫做，这个是我很少接触到这几个字，叫梅核气。什么叫梅核气呀？梅核气吧，就是感觉到自己的嗓子眼里有个东西这个东西呢就像梅核一样。卡在嗓子眼了就是没得糊。对可以简单比方就是卡鸡毛了，对不对？老贴着这儿，对，老有个毛在里头的，完了就痒痒，想吐出来，这感觉难受，卡出来，对，就使劲卡，就是咱们俗语叫什么卡嗓子，老想清嗓子，对，总想清嗓子，完了想咽呢也咽不下去，想吐又吐之不出，这怎么来的呢？那第一个还是要从我们的肝脏来，肝气不舒了呀，气机就不畅。气机不畅以后，我们肺气也不宣通，也不肃降了，所以它就卡在那儿。完了，另外一方面呢，肝气不舒畅，同时还有个什么问题呢？和我们的脾相关。那我们中医讲呢，肝属于木，那我们脾属于什么呢？脾属于土，那这个木头和土是什么关系呢？这个木是疏土的，疏土就像我们的拿个锄头一样，就要疏土地，它扎根嘛，对，让我们土地变得更加肥沃。那这个木疏土这个功能呢，如果出现异常以后我们的脾气就出问题了，脾虚了。脾虚以后大家都知道了，脾虚生痰湿，那就容易生出痰。那痰往哪儿去呀？痰它就是容易在哪个气机主滞的地方，它就在哪里生痰。所以痰和气交织阻在我们的咽喉部，叫痰气交阻。碍于咽喉，生成梅核之气。你看很多人会以为就是我这儿是不是有问题啊？或者我就是什么咽喉炎了？对，就是但其实是梅核气。对。我最近就有点，刚好是有点是吧？这种感觉有点小黏糊。有没有人有类似的这种情况？我周围有一个朋友，确实就是前几年就得了这个梅核气。怎么回事呢？他一开始就觉得这个脖子就是这个喉咙这个地方堵得慌。他就自己就认为可能是他之前这个慢性咽炎犯了，他就从网上买了很多药，然后吃了就是过了一段时间还是不好，他就有点担心了，就觉得是不是食道长什么东西了？对，就觉得食道是不是长了什么东西了，就专门去医院做了一个胃镜，没有任何的问题，但是他症状还是不消失，所以呢，后面就在朋友的这个推荐下，就去看了中医。然后医生就跟他说：“你这个就是梅核气。”然后这医生给他开了一些疏肝的药，然后他当时觉得很奇怪，为什么要开肝的药呢？跟肝有什么关系？这个嗓子这个地方有不舒服的地方。但是他吃了这个药以后还真有缓解。那针对这个梅核气，咱们怎么调理？这个梅核气中医有一个经典的名方，叫半夏厚朴汤。那它就是调肝理脾这样的一个方法。帮助你把我们的梅核气消掉。那这个你们看看这个方子第一个是半夏。半夏是什么呀？就是让我们气机下降的，它是下气的。所以你不是有这个气堵在这里吗？下不去，那我们就用半夏来下气、化痰、降气。那厚朴也是我们行气之药，还有茯苓。
茯苓是我们在这里很重要的健脾之药。那我们生姜，一方面可以我们行脾，还可以到醒肝，完了我们还有苏叶，能帮助我们的肝调达舒畅。所以这5味药啊，共同就起到了化痰理气、健脾的作用。这个我们自己买也买不到这些，还是得在医生的处方下来买这些药。对，先看看适不适合。对，没错，得先到医院去看你是不是这样的疾病才可以。那我们平时有没有类似的代茶饮呢？洪医生，刚才光熙主任介绍半夏厚朴汤，实际上是治疗梅核气最经典的一个方子哈。但当然是需要到医院去，让医生辩证的基础上，我们再进行一个化裁的哈。那平时我们在家可不可以简单的哈，美美的喝一喝香甜的茶来解决这个问题呢？对，这多好啊！刚才哮喘有了一个叫什么茶来着？丹花茶啊。这回梅核气我们又喝点什么呢？绿萼梅的代茶饮，绿萼梅3颗。厚朴花3克，桔梗3克，然后生甘草2克哈。绿萼梅，对，这也是一种花。这绿萼梅还挺好看的，绿色的。它就是萼是绿色，其实花是白色的啊。绿萼梅呢，我们来说呢，它有个这个梳理肝气啊，而且让这个调达肺气，特别它能够调达这个咽喉部的这种气机，它直上咽喉，是治疗这个梅核气的一个药。所谓药就是最重要的一个药。然后厚朴花呢，它是厚朴的那个相对更轻、更柔和的花的那个部分，它可以这个帮助这个绿萼梅呢达到这个理气和调节这个咽喉不适的这个作用。然后桔梗呢，它是一个载药上行。就像是一个这个小船一样，把这个药给载到这个它指定的部位。我们这就需要就是咽喉的部位，别跑到别的地方去嘛哈。生甘草它一个调和诸药，本身甘草也有这个止咳呀、平喘呀作用的。那这个喝起来呢，整体来说就对我们这个咽喉部这种不舒服的，类似像梅核气这种感觉的这个就会非常好的。也是泡一下就行了，不用太热的水是吗？这个呢可以用开水，因为毕竟是那个桔梗和那个甘草稍微的时间长一点，这个可以用开水来做，开水是没有问题的，对吧？刚刚这是一个代茶饮，我看这儿还有一个没说到的，这是什么方子呢？这是一个睡眠泡脚方。哎呀，这个好。对，就是睡眠不好，肝气不调达，那我们就会用一些我们疏肝、调肺、再加理气的一些药物呢，完了我们帮助你睡眠变得更好，肝气变得更加调达，这样的一个方子。那我们都有什么啊？组成呢？你看这几个花，红花、玫瑰花。还有一个艾叶，还有一个合欢花。哦，这是合欢花呀？对，合欢花，还有个手乌藤。那这样的药物呢，就共奏了一个安眠、这个疏肝的方法。那我们都知道啊，泡完脚以后会出点汗，对，微微出汗。对，这个微微出汗也是非常好的疏肝方法，因为我们都知道肝气不调达的人呐，要么就出汗异常的多，要么就不出汗。不爱出汗，对，所以我们通过这样的一个我们中药的泡脚方法，就能够调和营卫。营是属于什么？营阴，属于肝血，就是肝血营阴，这属一类的。那我们的胃呢，就是我们肺气、肺胃，这是一个，所以这个药物呢又能起到调肝理肺的重要作用。所以我们在睡眠前。完了，用上这样的药物泡一泡，啊，哎，出点汗，保证我们的睡眠质量。它们几个怎么配呢？各多少？合欢花我们用6克，玫瑰花6克，艾叶6克，红花6克，手乌藤15克。哎，只有手乌藤是15克，其他都是6，这个好记啊。完了，这样放在一个布包里啊，把它包起来啊，弄一个开水泡进去，泡就行。对，是不是煮也行？煮也可以，最好呢，我觉得还可以把它打成面儿，那样的。
就是散发的更快。就破壁机那种打碎。家里有买一个粉碎机，完了把这些药物都比较干嘛。完了，一搅。哎，有什么禁忌吗？比如说这个女性的在这个月经期间、生理期，还有这个孕期的，能用这个？我看里面有红花啊，是不是？没错。孕期的妇女啊，或者你有出血的倾向啊，或者你这个脚上有伤口，这都不适合这个泡脚方法。其他的都没事儿，一年四季其实都可以。可以。我们这个泡脚方啊，不仅仅适用于梅核气，对于过敏性鼻炎呐、过敏性咳嗽呀，都可以使用。它能起到疏肝调肝的作用。哎，很好，大家可以买一点这个，晚上泡起来。哎，我发现啊，养肝治肝总是离不开花的哈。没错，因为是这样，因为女子啊以肝为用你看看女的都怎么样？漂亮吧？男的都不漂亮是吧？那个女的漂亮的，你看这个，所以女人她比较喜欢花。我们把女性的美丽也形容成美丽的花朵。没错，所以这就是我们为什么用了这么多花的原因好，接下来呢，咱们再看看今天的第4个就是肺结节。肺结节在临床上特别常见，一般往往是在体检中无意发现的，而且这些年的体检的技术越来越精密了，所以检出率也会越来越多。没错，以前呢，我们可能只做一个胸片对吧？体检你不会照 CT 的。那现在呢，由于 CT 的普及使用那我们发现肺结节的可能性就明显增加了。所以首先你要知道，肺结节检出率增加，跟我们的仪器的使用也是密切相关的。是，那白杨他就检出来了，但是弄得他还心里挺不安的。我是非常的不安。我觉得我现在长的这个肺结节纯就是肝不好、气出来的。我干的它就是一个服务类的工作，你知道吧？我没有办法对客人说，哎，怎么样，我也没有办法对人家发火，我也没有办法跟人家掰扯这个事情。你只能是解决，你所有的气儿都得憋在自己身体里。你看，我给你举个例子，我们一个客人买了个蛋糕抹茶的他收到之后他说，你知道我今天过生日吗？我说知道呀。那你给我送一个绿色的蛋糕，你知道有多不吉利吗？你买的抹茶的，你买的时候上面还有照片。人说不能用红茶吗？就是抹茶，对不对？那就是只有那个颜色，有图，对吧？你还看到是抹茶的，你说它不是绿色，什么颜色？反正这蛋糕我不要。哎，这我说气得肝疼。然后我一天能接触几十个配送师傅。我讲这配送师傅就是来了之后他找不着你，给你打电话，理所当然，对吧？我说那师傅你旁边有啥呀？有楼。是你有啥标志性建筑吗？没啥，我不认识。我说那你还有啥？有树。你别问我有啥，你就告诉我你怎么走就完了。我都不知道你待哪，我怎么告诉你怎么走？所以我说每天，哎呀，我气得真的是肝疼而且我有2个同事，今年就很不好，年前年后相互查出来了，他的肺结节都变成了恶性。所以其实说肺结节，以前我不害怕，但是现在我非常的害怕。我总觉得我这个别有点啥变化。其实查出肺结节有好多像白杨这样的，比较担心。在中医看来，是跟我们的肝气不畅是有关系的。没错就是其实首先你要承认，我们肺脏是一个什么器官呢？它是一个换气器官。换气器官的话，那我们中医讲是什么？调畅气机的，它跟气机的升降有关系。那同时它跟外界是相通的。它是各种各样的外邪都能侵犯到我们肺脏。所以肺脏最容易发生什么呢？发生各种各样的炎症反应。所以我们总会有结节。他干的这个活就是干这清扫这个外界空气的这种工作。那如果说你的肝气调达、肝气舒畅，你清理垃圾能力就特别强。所以即使吸入了一些脏东西，我们迅速能把它消灭掉。但是如果你肝气，你的肝气郁滞了，你总不高兴，你总爱发火，那这是肝火旺或者肝气郁，都会导致我们肺气的这种宣发、肃降的功能异常。我们气机不畅了以后呢，就会形成结节。中医讲的话，气滞就会引起血瘀。那我们说这个肺结节，我们中医叫肺积，肺积就是肺积聚成的这么个结节。但微小的肺积呢，是我们通过 CT 扫描看到的最早期的病变。那这些病变呢，我们当然需要重视。
但是也不要焦虑。我们要根据情况找到合适的医生去判断你是良性的，你是恶性的。在临床中呢，我们首先要看你是不是有肝气郁结的表现。就像刚才白杨说的，特别爱生气。也完了，特别容易接触到爱生气的事情。所以它肝气不容易调达，容易郁滞。所以你的4毫米的结节虽然不是很大，但我们更要关注你了。对。那刚才我们说了，长期肝气不舒的人呢，特别容易长肺结节。同时呢，你如果有了肺结节，你肝气不舒，就会容易把这个结节恶变。所以这样的患者呢，我们尤其要注意多调肝，多用疏肝的中药，帮助你把结节消灭于这个萌芽状态。好，那针对我们说的这个肝气不畅啊，跟结节这方面的情况，您有什么好的办法？那我今天给大家带来了一个非常常用的，在我们临床中特别常用的一种药物。这是什么呀？就是看看像什么？哟，这是长得像一个小手指一样。对，像不像猫爪子？哎，您这一说像，没错，小肉垫似的。对，这就是我们治疗结节最常用的一个药物，叫什么？猫爪草啊。猫爪草呢，这个大多生长于我国的这个中原地带，那尤其以河南信阳一带呢，为我们国家的猫爪草主要产区。那它长的形状，看看我们这个图片呢，就是它的上面有一个草本部分，你看那是开花，这不是黄花啊？对，它这是根茎。哦，这是根儿啊？对，根儿。那除了根茎啊，我们看很像的小猫的爪子。你看它那花，看它那个叶它也特别像猫的爪子。对。所以我们把这样的草啊叫猫爪草。那它的叶和茎呢也可以入药，但它的作用呢相对根部来讲就作用弱了一点。而它根儿呢，它入药，它能够起到很好的一个疏肝、散结的作用，所以是我们临床中非常常用的药物。那这怎么用呢？当然。它要根据患者的具体情况进行辨证施治啊。那如果说你脾胃虚寒，容易拉肚子，平常胃疼，特别怕吃凉的，那这个就是我们要配合生姜。所以猫爪草配生姜，来针对那些脾胃虚弱、脾胃寒凉的人，他们产生的结节，我们用这两者搭配。那用多少？这个是我们用猫爪草的话，一般用15到30克。生姜呢用3、5片，切成这样的大的一个生姜的这个大小吧，看看我们看到这样的3、4片，对，3到5片，这样的配合在一起给患者服用。这是有寒的，但如果你有肝火的，你容易肝旺，你容易生气，容易着急，就像白杨那样，那针对它，我们该怎么治疗呢？就是要加上夏枯草。夏枯草呢，凉血清热，泻肝火。那这样的患者呢，往往有甲状腺结节。不知道您有没有啊？有吧？你就有啊？有。对。多发性甲状腺结节还是？对，它这个就是甲状腺结节。这个我们还有肺结节。那这个时候就我们配合夏枯草，这样的话既能凉肝泻热疏肝，又能够起到散结的作用。好。那对于那些平常容易出汗。完了，体质比较虚弱，常常没劲儿，出虚汗那种，对，出虚汗那种。完了，成天觉得疲乏无力呀。那对于这部分患者的话，我们加一些补气的药物，就配合着黄芪，一起煮，猫爪草加黄芪，就能够补气，推动气血的运行，帮助我们散结。所以这就是猫爪草15到30克，配合黄芪15到20克，服用。好，你看不变的是猫爪草，根据您的体质是寒呢，还是有这个热呀，还是有虚呀？我们来针对不同的搭配。没错，这个是能天天当水喝吗？还是说怎么喝？1周喝3到5次就可以了，也没必要天天。是，天天喝猫爪草呢也不好，这个胃也不舒服。它毕竟刺激胃部的。对，喝着试试。食欲啊，刺激胃。那除了刚才我们的这个猫爪草的代茶饮。还有其他的办法没有？在我们临床中啊，还有一种方法非常有效果，那我们叫做水罐。水罐？对，就是我们把一个竹子的罐在我们的中药的药液里，竹子做的煮起来，对，竹子的罐。那轻轻放到我们的穴位上，它就可以自然的吸附住，而通过我们的药物加上我们的罐子的渗透力，帮助把我们的药物呢导入到我们的皮下，导入到局部的淋巴、
循环中起到我们散结、通络的作用。这个水罐可能大家都很感兴趣哈。首先它是竹子的。没错，不像那个拔罐都是用一些玻璃的。对，哎，为啥用竹子呢？竹子呢，因为它比较轻。你想，玻璃它很沉呐。那你要是做这个玻璃的罐的话，我们需要很大的这种压力，对吧？完了需要拿火，完了需要把这个空气排出去，要不然吸不住。要不吸不住。那我们的竹子呢，就是靠我们的很轻的这种体积，完了在我们的散结的中药里，完了它给它煮一段时间，把这个药力呢。煮到这个竹子里，竹子呢，你到时候去闻一闻，就我们的药的香气，通过这样的挥发油，把我们的中药呢导入到我们体内，起到活血、通络、散结的作用。那对于我们的肺结节呢，能够起到一方面起到控制结节增长这样的作用，对一些比较轻的结节，比较淡的结节，我们可以起到消散的作用。所以不要天天口服药物了。刚才你说了，你说天天喝中药，你对胃刺激很大。我们一周喝3次，就可以了。然后平常的时候呢，我们一周做2次外治水罐，那可能综合起来就能帮助你把你的结节呢给消散。那个水罐里面泡的是什么药呢？它能有这样的作用？我们一些活血呀、通络呀、散结啊，像包括猫耳草，包括我们的这个夏枯草，都是我们的这个重要的组成成分。哎，大家可以试一试。好，那刚才李医生呢给了我们2种比较方便实用的调理方法哈。那针对肝气郁结、情绪不好引起的这个肺结节，洪医生有什么好方法？还有呢，当然就是中医最传统的穴位按摩了哈。那我呢再介绍3个穴位，跟我们这个气、肝气、理气呀，这个是非常有关系的这3个穴位。太冲穴，它是在我们脚上，在我们的这个大脚趾和这个第2脚趾，它这个连接的这个凹陷点，我们可以从下向上的去揉按，或者这种点按都可以。如果我们觉得稍微有一点点胀痛刺痛，那说明我这段时间就是肝气郁结的比较厉害了哈。我每天去揉它3到5分钟，就会很好的梳理我们的肝气哈，让我们的肝气得到很好的一个调达。好，然后再一个呢，我们来看看这个膻中穴哈。膻中穴呢是在我们的2乳中间的一个连线，它呢就是说也是我们可以就是。有句话叫气的捶胸嘛哈，就是其实这个老祖宗的这个自然的一个智慧哈，对，就让我们这气给消散。我们平时可以用这个大鱼际哈去搓热它啊，这样的话呢，我们稍微有点打嗝，气就把气就疏散开了，这也是非常好的。再一个就是期门穴，它在我们的双乳下第6肋间隙，然后正中线旁开4寸左右的位置，这个也可以去按揉推拿，也可以就是这样像对侧向。后边这么推，这样的话也会让我们沿着我们的肋，这样的很好的就梳理肝气，就这个际肋部的就是胀痛啊，都会有很好的一个帮助的。这3个穴位叠加在一起，对疏肝理气、散这种郁闷之气是非常非常好的。它们还分别有各自独特的针对性。对，但是3个穴位如果是组合在一起，会更好，再打一个组合拳，是的，效果会更好，就是1+1+1大于3的作用。那接下来呢，2位医生呢还会带来一个针对我们肺小结节的康复锻炼操，具体怎么做呢？一段广告之后回来为您揭晓。欢迎回来。那现在呢，咱们就赶紧请教一下2位医生，我们针对肺小结节的这个康复锻炼操是怎么做？那我们给大家带来2个操，主要是帮助我们的肺部的气血流通，肝脏的这种疏泄功能恢复正常。那为什么我们要做这种姿势的锻炼呢？那首先要看我们肺部啊，它有个特征。你看我们肺部的底下，它底下是什么样啊？大，上边是尖的。那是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自从直立行走以后啊，我们的肺部啊，上边的气多，下边血多。那气多的地方呢，其实长结节的发生率就要比血多的地方发生率低一点。为什么呢？因为底部的这种肺部的运动呢，往往是不动的。那我们想一想，我们心脏为什么不长结节呀？那心脏天天跳啊，它没有一个地方不在动，它都在不停的运动。那我们肺部可不是，我们肺部，你有很多时间处于安静状态下。我们肺脏很大一部分，可能2/3的肺都不怎么动所以尤其是我们现在的生活方式，现在的工作节奏，可能你大部分时间都处于一种坐，而不是在这个行走的过程。所以这样的话就很容易
让你使用1/3的肺就可以了。那2/3的气血不运行，那么下边的这种肺叶啊，往往是处于比较呆滞的状态，不怎么拉伸，不怎么受刺激。我们中医讲的话，它的气血运行就相对差一点。所以我们想通过这种康复操呢，帮助我们身部的气血运行起来，帮助把我们的这个结节呢消散掉。或者你没有结节呢，要预防发生结节的可能性。正所谓护疏不渡，流水不腐。哎，对，就是这个道理。没错。所以这个操到底该怎么做呢？我们通过一个短片来看一看。好，针对我们肺结节的患者呢，我们设计了2个动作。第一个动作就是挽弓式，通过手的牵拉呢，有助于疏通我们的肺部的经络。动作要领如下：左脚侧开半步，两手合于胸前，开吸，合呼，后脚转身儿，重心前移，前手伸，后手拉，柄宽，吸气，转正，呼。调整呼吸，吸气，扣脚转身儿，重心前移，前手伸，后手拉，柄宽，脚转正。第2个是呢，就是我们胸部的一个旋转。知道我们平时呼吸过浅呢，导致我们肺的底部呢血液循环过差，容易导致我们肺气的瘀滞。我们通过旋转呢，产生了挤压，促进肺底部的血液循环。动作要领如下：左脚向前1步，右手前伸，左手后伸，然后2手呢同时外旋，外旋同时要伴随着胸廓的扭转，伸，吸气，呼气回正。这2个练习呢，可以每组练习5到10次。在家可以练习呢2到4组。好，欢迎回来。哇，这个操我觉得很简单易行，很容易上手。每天呢，咱就安排，对吧？工作间隙，对吧？这个回到家，早晨起来或睡觉之前都可以去做一做。没错，是科学锻炼。对。好，节目的最后呢，再请2位专家呢，每个人给大家一句健康提示。科学锻炼，调肝理肺，畅快呼吸。肝顺则气顺，气顺则肺安，肺安则一生安。好，谢谢。今天呢，我们给大家讲了一个很多人都意想不到的健康真相，那就是肝气郁结，它真的会伤肺。那轻则呢就是过敏、咳嗽、咽炎；重则呀就是胸闷、哮喘、肺结节了。再次感谢2位医生的分享，也谢谢我们现场的健康观察员朋友们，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周再见。下周见，大家辛苦了。职场健康课，祝您健康。